我们在这一支影片中为各位来介绍 AutoHotkey 的热键。AutoHotkey 的热键呢，基本上有2种语法。如果说我们只是要执行一个动作的话呢，可以在按键冒号的后面呢，直接加上要执行的动作。如果有1个以上的动作呢，我们就必须在按键冒号的下一行才能开始写我们要做的动作。那所有的动作都写完以后呢，最后一定要加上 return， 表示我这个按键呢到这边执行完毕。这个 return 如果忘了加的话呢，这个按键按了以后呢，它会继续往下执行，那可能会执行到别的设定了，所以这个 return 一定要记得加。那下面就是我们常用的一些 AutoHotkey 的按键，它的表示的方法。滑鼠的滚轮或者是左键、右键等等呢，就是对应成是 M button、L button、M button 或者是 R button， 左键滚轮或者是右键。那滚轮的压下、放开等等呢，就是用 wheel 开头 ，wheel down、wheel up。那我们也可以按向左、向右，就是 wheel left、wheel right。那上下左右键呢，当然就是 up、down、left 跟 right， 这个是很基本的。那其他这几个呢，也是很常用的，Tab 啦、Enter 啦、Escape 啦，或是 Backspace， 这些都可以直接使用。那这边完整的清单呢，我们可以到 AutoHotkey 它的文件说明网页里面在这个 List of Keys 这个网页里面呢，它会把所有我们会用到的所有的按键呢都有列出来。那假设说你有什么按键不晓得的话呢，可以到这个 List of Keys 这个网页呢来做查询。那有一些实际上呢，在这个我们的 Key 的清单里面找不到的按键的话，怎么办呢？这种通常会见诸于我们的笔记型电脑，因为我们笔记型电脑呢，可能会因为它的键盘功能呢，可能会多了一些特别的按键比如说有一些多媒体的按钮等等。这些呢就不是标准的按键，那我们又要使用的话呢，我们怎么来找到这个按键呢？首先我们就是要先去找到它的所谓的扫描码，也就是这个 scan code。那这个 scan code 呢，事实上可以在 AutoHotkey 的视窗里面呢可以去查到。首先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测试的这个 AutoHotkey 给打开比如说我们打开我们这个就是你找到你的这个 AutoHotkey 的这个图示以后呢，点击2下，它就会把我们之前这个 test1.ahk 呢给打开。然后在这个画面里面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 View， 再选择这个 Key History， 它这边就会显示出我们所有执行过的按钮。那到时候你按了你的特殊的按钮以后呢，就可以在这个清单里面找到它。也就是首先我们先把这个 AutoHotkey 的视窗给打开好以后呢，你就接着去按你的按键，按完按键以后呢，你再切回 AutoHotkey 的这个视窗，然后呢按 F5， 然后在最后面呢，你的这个特别的按键呢就会显示在这边。那它的这个 Scan Code 也就是这个第2个栏位 SC， 你到时候就可以拿这个3码的这个钮，比如说我们这个 F5 它的扫描码其实是这个 03F。那它的虚拟的 key 值是这个74，我们就可以从这个 03F 呢就可以找到你的 scan code 了，所以 scan code 可以用这种方法来找它。那找到 scan code 以后呢，你就可以用 SC 开头，后面接上你的3码的scan code 的值，比如说我们刚刚那个 03F， 所以我们就可以用 SC 03F 冒号，后面呢就可以写你的AutoHotkey 的一些指令了。那这个是 scan code 的一个用法。那另外呢，我们常用的一些热键组合按键是它的表示方法呢是像下面这几个比如说我们的 Control 呢就是用这个倒 V 的这个符号， Alt 呢是用惊叹号， Shift 呢是用加号， Win 呢是用井号。那如果说是上面这几个按键Ctrl、Alt 跟 Shift 这个任意的组合你都要能够符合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个星号比如说我们星号后面呢加上了井号跟 N， 井号跟 N 呢表示是 Window 跟 N 嘛，那加上了星号以后呢，它就表示是 Alt、Ctrl 跟 Shift 的各种组合，还有呢甚至包含就是都没有这些组合键，它也都会生效所以这个星号
的用途就是等于是取代了所有这一些按键，全部通通都生效就对了。然后如果说我们希望自己去组合一个我们自己的一个组合键啊，结合的按键哦，就是说，比如我某个按钮再加某个按键，或者是某两个按键，或者是某两个滑鼠都要去产生成一个按键的话，你就可以用 and 把它结合起来。那后面我们再来看这个例子。还有这个 till 的这个符号意思是原来的那个动作继续保留，而再加上你自己新加的指令，这个我们看实例就会比较清楚。然后这个$sign意思是说，你如果通常它是用在跟 send 一起用的时候啦，如果说你的这个按键有相同的按键也希望一起输出的话，你就要再多加一个$sign。这个我们从后面的范例里面可以看得很，再来实际做讲解。那另外，因为我们这个 Alt 啦、Control 啦、Shift 跟 Win 呢，它其实有左边跟右边两种。如果说你要区别的话，你可以再加上小于，它就表示是左边的按键；再加上大于的话呢，它就是右边的按键。好，那下面呢，我们就实际来讲解它的这个例子，用实例来做说明。接着我们就来讲解一些热键的一些实例。首先呢，我们就把这一些我写在这边的这些示范的内容呢，把它贴到我们的 Auto GUI 里面来。那我们 Auto GUI 呢，已经有写了一些了，我们就直接把刚刚的这些内容给贴进来。那我们就从这一行开始来看热键的写法，只要是一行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跟按键跟动作都写在同一行。那这个井号 N 呢，表示它要按执行Win 加 N 这个动作，它就会帮我们把 Notepad 给打开。好，那下面这个是我们把我们的滑鼠的右边这个按钮呢，改成了我要执行的这一个动作。那这个 MSG Box 呢，是 AutoHotkey 内定的一个显示对话窗的一个函数。你可以把它当做就是一个显示对话窗的指令了哈。然后后面呢，就是接你要让这个对话窗显示出来的这个内容，不需要加双引号，就直接什么内容它就输出什么内容。好，那我们先来执行看看哈。我们这个动作做好了以后呢，按 Execute。好，接着呢，我们来按右键。好，你会看到我们按了右键以后呢，它事实上原来的右键功能表就不见了，它就已经变成了是你按了滑鼠右键这个动作了，等于右键呢已经被我们改掉了。那这时候如果说我们换到另外一个视窗，比如说我们到档案总管里面，你再按右键，一样它整个全部都帮你改掉了。好，那假设我们希望原来右键的功能还在，但是额外再执行我们的功能的话呢，你就要在上面呢加上一个 till 的这个符号，表示说原来的右键的功能呢仍然保留，但是再加上你要做的这个右键的功能。好，我们把它储存起来，再按执行，然后再按一次右键，你会看到原来右键功能留着，然后呢，我们自己加的这个功能表也出来了。好，所以这个就是加了 till 的以后的一个呈现的结果。好，因为右键这个我们可能很常用，我们就是示范性质。那请各位注意，你在测试的时候，你不要用滑鼠左键，因为你如果用了滑鼠左键以后，除非你再去把你的这个AutoHotkey 的档案给关闭，不然会造成你没有办法执行任何动作。因为我们所有要执行都要透过左键来执行。好，那这个也会造成错误但是不用担心，我们只要把那个 test1 的 AHK 给关掉就可以了。它这个动作的意思是说，我按了 A， 那这个就是我们英文字母的 A 嘛，以后它用 send 的这个指令就是等于我们要做后面的输出，然后要把它送到我们的做一个键盘的输出。那它事实上呢，它就会一直输出 BC， 为什么呢？因为 A 要变成 ABC， 可是呢，它在送出这个 A 的时候呢，它又继续去执行了要送 ABC， 那又碰到了 ABC， 他又去送 ABC， 所以其实它 A 会不见一直会变成是送 BC， 一直
变成一个无穷回圈，因为你要送出的东西里面呢含了一个你要送出的一个按键的那这样子其实是会有问题的。我们可以来试看看这个应该刚刚已经执行过了啦我们就直接在这边呢，你只要再按个 A， 它就一直跑了因为它碰到 A 又输出又输出，一直输出就会变成这个样子那我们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就来这边找到我们的 test one， 然后呢把它给结束掉，好，这样子它才会停下来。好，我们这个把它关掉。好，所以这样的写法是有问题的等于你的按键跟你输出的东西不能有一样。那假如说我们要修改的话怎么办呢？你只要能够，你希望碰到 A 以后它不要再撞一次 A， 你就要多加个$sign， 这样子它才有办法正常的输出我们要它输出的东西，所以要记得要加这个$sign。好，我们按执行，再开一个，然后再打一个 A， 好，这样子就正常了。好，所以记得就是说你输出的东西，如果两边都有同样一个字母的话，同样一个按键的话，记得要加一个$sign。那这种写法其实是很少见但是我们知道它有这个功能就可以。然后呢，某个动作要完全停用呢，怎么做呢？只要在冒号后面加个 return 就可以了，等于这个按键完全就失效了。好，比如说我们常用，比如说 print screen 我希望让使用者呢没有办法把我荧幕上的任何东西都做它 copy 下来，那我们就可以来找到print screen。我们先去看它的这个字串要怎么写它其实就是用 print screen。好，我们把它 Ctrl C 起来，然后回我们的 Auto Key。我的 print screen 这个按键呢，我完全不要让它执行，我们就这样写就可以了。那这个动作执行以后呢，以后你按 print screen 呢，就等于是没有动作它不会帮你把你的内容把你的画面贴到剪贴簿里面来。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边的这个范例。好，我们接着看下面的范例好，我们希望按了 Ctrl Alt 跟 F4 的时候呢，要把一个应用程式的一个或多个执行的实例给关掉。好，那这个动作怎么做呢？我们就可以写这样的一组AutoHotkey 的指令来执行。好，我们把它接在这个下面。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语法就是 Control 就是这个倒 V 符号嘛，加上这个惊叹号是 Alt 嘛所以这个是 Control Alt 再加上 F4 这个按键Control Alt F4。然后首先呢，我们用 AutoHotkey 的一个函数去取得我的目前正在使用中的这个视窗它的类别。这个 A 表示是 active 的意思active 就是作用中，其实就是 active 的意思。所以它后面要多加个逗点 A， 然后呢取到了这个作用中的这个视窗，再把它的类别呢存到 sclass 这个变数里面来。然后我们再用一个回圈这个 while 呢，它会执行很多次，一直到这个条件不成立为止所以它就会执行很多次的 win close。win close 就是把视窗给关掉。那它呢就去找 ahk 底线 class 这个类别。那只要我的视窗的这个类别有符合我们取到目前作用中的这个类别的话呢，它就会执行关闭这个动作。那请注意就是说这边字串两个字串中间要连接起来不是用加号，是用一个点。那这个请各位特别注意。那这个动作都做完以后呢，最后就结束。好，所以我们贴进来以后呢，我们来执行看看。好，执行好了以后，我们现在因为我们先前有定义一个 Window 跟 N， 它会把我们的 Notepad 给打开嘛，这个 Run 就是执行的意思嘛。好，那我们现在就执行，按几个 Win 跟 N。好，请各位看到我们已经开了5个记事本了。那我们现在就是要用这个 Ctrl Alt 跟 F4 这个按钮呢，把所有的这个记事本呢全部给关掉。
好，所以我们就直接按 Ctrl Alt F4。好，你可以从这个工作列这边看到，它就全部都关掉了。好，那它执行的指令呢，其实就是这个样子。好，很简单。好，那我们接着再来看下面的一个范例。范例2，我们要执行 L button 以后，再加 Escape 呢，把目前的这个视窗给关闭掉。好，这边写了一些错字，我把它修改一下。BUTTON， 好，那我们把这一串指令给复制起来。贴到我们的 Auto GUI 里面来啊，我们继续贴在后面啊 ，Ctrl V 把它贴进来。这个意思是说，这个是示范我们这个 AND 的这个语法了哈，就是说我的左边的这个按钮，滑鼠左键再加上 Escape 呢，它就会帮我们把目前的这个视窗给关掉。那这个视窗怎么关呢？我们首先用这个 winGetActiveTitle 这个函数呢，把这个取到的名称我们的标题写到这个 title 这个变数里面来，然后再用 winClose 呢去把它给关掉。好，那我们就可以来执行看看好，我们一样按 Win 跟 N 开几个记事本出来，然后它这个动作呢，就是左键按着再按 Escape。它就会关掉，左键按着再按 Escape 就会关闭，左键按着再按 Escape 就会关闭。好，那这个就是方便，如果说你不想用 Ctrl F4 的时候呢，就可以用这种方法来执行。那这个是简单的几个AutoHotkey 的几个语法啦。那下一次我们再介绍如何透过 Auto GUI 呢来对 AutoHotkey 做除错。这个 debug 到底要怎么去执行，这样可以比较方便让我们来写程式跟测试程式。好，今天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